谁说油电车寿命短？里程数绕地球40圈还有剩，现在还在路上飙，引擎竟然是原装的，这是什么概念？北美有台 Honda Insight， 油电始祖，历经3任车主，第一任开不到2万就卖，没想到第二任是狂人，直接刷到158万。夸张的是，车上 1.0 升3缸引擎仍是正常运转，只换过3次变速箱和电池。现任车主接手发现，内装新的像刚出厂，公里数已经推到158.8万，距离100万英里，传奇里程碑只差2.4万公里。全美车迷都在赌，如果数字破表的话，成功归零是神话，当机是传奇。网友跪求原厂赶快出来认证，干脆送新车当奖励。留言区聊聊，点个收藏，想看就有，不是开车，是人类与机器的马拉松。敢不敢晒出你的里程数，看谁才是真正里程达人？赶快分享给你爱聊车事的亲朋好友，是传奇吗？